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让我们掌声欢迎今天来求助的两组嘉宾登场，欢迎他们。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纪先生，28岁，来自吉林；网约车司机周女士，27岁，来自吉林。全职妈妈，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感情中最大的问题是什么？他天天跟我和稀泥，在这应付我。他太强势了，一点都不讲理。父母对你们婚姻的影响大吗？影响太大了，他妈就是说的好听，做的特别难看。影响特别大，他们家就没把我们当一家人。你希望对方做出的改变？我希望他能把外边的那些歪心思收回来，踏踏实实的跟我好好过日子。过节回趟家，别整那老死不相往来的，干啥呀？哎呦，死不相往来。我听着好像有点像两个人不仅有矛盾，两家人也有矛盾。你们今天是谁要来的？我要来的。那你先说。就是我今天主要来这块的目的是因为我们俩结婚快2年了，然后有个孩子，刚开始都挺好的，后来我发现他越来越强势，不讲理，然后现在他和我父母的关系已经撕破脸了，我就想来缓和一下他们之间的关系。撕破脸这个程度是什么样的一个程度呢？就是不见面了，过年也不回家。那去年都闹成那样了，今年回去干什么呀？去年不就是因为我发个视频让我妈看看孩子吗？然后你从屋里边冲出来就跟我妈大喊大叫的，然后说什么没来照顾孩子，有什么资格看孩子啊？那不是有原因的吗？是这样的，就是我们两个刚开始怀孕的时候，我婆婆就他妈说的特别好啊，你们负责生完我肯定帮你们带孩子。结果呢，我生完孩子之后出院第2天，他妈就走了。那我妈为什么走啊？还不是你要奶瓶钱吗？那他妈就是毛手毛脚的，然后就不小心把孩子奶瓶摔坏了。那作为奶奶，我让他给孩子买个奶瓶子，怎么了呢？他妈在摔坏奶瓶的第一时间也没有想到说给孩子买个奶瓶子，然后转身就走了。那这算什么事儿啊？孩子奶瓶子不赔不说，然后走了也没说照顾过孩子。然后我现在凭什么让你看孩子？你有什么资格来这看孩子呀？这家里面碎个瓶啊，碎个碗啊，这不是常有的事儿吗？那碎了我还得赔，就用赔这个词儿，这不就显得特别外道吗？就是我觉得他妈的态度有问题，他在摔完奶瓶第一时间没有觉得，哎，我挺不好意思的，我把孩子奶瓶子摔坏，因为孩子刚出生只能用奶瓶喝奶。你就买一个奶瓶啊？啊，对，我没想到能摔坏呀。这起码的新手妈妈该有的常识，奶瓶不得换着用吗？我确实消毒啊，我确实没想那么多，然后我当时就买了一个。就算摔了，你再买一个不就完了吗？我就觉得是他妈摔，应该让他妈买呀，凭什么我买呀？谁买不行，让他买不就完了吗？然后他妈也没说买。然后后来呢，我本以为这件事就已经结束了，到此为止了。后来他还是没完没了的，然后故意在我们家族群里边艾特我妈，所有亲戚都在里边，在群里边跟我妈吵，就是非得要这个奶瓶钱，然后说我妈不下楼买菜。然后弄得我家亲戚所有亲戚都知道了。我为什么在家族群里说是这样的？他妈前脚走之后，后脚就把我微信给我删了。我给他发微信发不出去，然后呢，我给他打电话他也不接，就挂我电话。那有这样的吗？不是他妈先想跟我老死不相往来了吗？然后我就越想越气，然后我就去群里面找他了。那我也没说错，有哪件事说错了？你妈在这确实也不买菜做饭，什么也不干，然后摔坏奶瓶也不赔，什么都干不了，然后就知道走，就知道逃。姑娘，要是明知道这个电话打来是骂自己的，那我不撂电话我干嘛呀？打电话的初衷不是想骂他，是因为我不知道怎么照顾孩子，然后我想问问他。你想问问婆婆怎么照顾孩子？对，你妈妈不是在吗？我妈妈也不会照顾孩子。那你怎么长大的呀？我妈就是我们那时候可能好带一点吧，然后我妈也连饭都不会做。所以你找你婆婆是求她对吧？啊，对，我是有事儿求她，我不是说初衷我就想着去骂她。态度呢？当时后来还怪我妈删她微信。那我妈删你微信因为什么呀？你自己心里边没数吗？为什么？她家就是太强势了，太不讲理了。就是刚开始我们俩刚在一起的时候，就准备开个早餐店，她父母就反对，
其实我开这个早餐店不也是为了这个家过得更好一点吗？然后后来他父母也同意了，他妈就临时说不来帮忙了，但是他爸来。但是有天早上我们准备早餐的时候，我妈就说说他爸把那个菜切一下，然后他爸转天就不来了。他就埋怨说我爸我妈不去，然后我爸隔天人家也去工作去了，那不能因为个早餐店人家自己的工作放着不做呀，就帮你忙活那个早餐店啊。那因为这个，然后我和我妈也忙不过来，然后雇人呢也划不来，我就跟我妈商量，让我姑来帮忙来。他爸第二天来了，然后看见我姑没说什么，回家就告状。中午回去呢，我俩就吵了一架。他所谓的那个小姑其实很年轻，就19、20岁那个时候。就年龄很小，然后我爸只是第二天早上去了，然后就看见店里多出来一个小姑娘，只是回家跟我说了这件事情，然后他中午回家就觉得啊，你爸回家又跟你告状了，然后就又跟我吵了一架，然后当时我还怀着孕，肚子挺大的，然后我妈呢，你爸妈也不应该撵我姑吧？我爸妈怎么撵你姑了？我爸妈只是去店里说这个事儿，说你不应该跟我吵这个架，那我爸妈向着我不很正常吗？你爸妈不也向着你吗？然后他爸还在那块一直说不行就把这个店关了，然后就没有那么多破事儿了。我寻思我辛辛苦苦经营这个店，不可能说关就关，做什么事儿都得需要一个过程嘛。然后他妈就在那边骂我，他就跟我爸妈周作的，那我爸妈能不骂他吗？毕竟是长辈呀。晚上我回去取东西，你妈还不依不饶的，还让咱俩离婚。后来不也是我妈带着我去给你家道歉，还让我给你跪下吗？谁让你下跪？就是怎么道歉都不行。然后最后我妈就是说不行，你就跪下。就这事儿，姑娘，你摸着良心，就是她应该跪这一下子吗？我觉得应该，因为他先摔的东西的，所以我妈才骂他的。然后再者说了，你们家本身就是在算计我呀，没有算计吗？我家怎么算计你了？就是我们两个因为是自由恋爱嘛，然后闪婚嘛属于，然后我们两个刚要结婚的时候，两家在一起订婚嘛。他妈说好的啊，结婚的时候给你们10万块钱彩礼，就是给我。然后呢，订婚当天给了我3万，然后说剩下那7万呢，办婚礼之前一定给你补齐了。转头领完证之后，紧接着我就发现怀孕了，就有孩子了。结果他们家就上我这占便宜来了，就算盘珠子崩一脸，然后就跟我商量说啊，能不能少给你2万块钱，然后就给你5万块钱。怎么好意思说出口的呢？知道我怀孕了，觉得我跑不了了。那2万块钱是不是给了吧？最终是给了，那为什么中间非得闹出这个插曲，非得少给这2万，弄得两家都不愉快呢？其实我们两个之间不仅是单纯跟父母这些事情，如果跟父母这些事情也就算了，我觉得他做的也很不到位。因为我们生完孩子之后嘛，然后一直都是我一个人带孩子，因为我妈也去工作了嘛，然后他妈也不帮带孩子，我一直都自己一个人带孩子。然后有一天他好不容易休息了，我就寻思那你在家看会儿孩子，然后我就出去逛街溜达溜达。结果我刚出去不到1个小时，他就一直给我打电话让我回去，说他头疼。然后等我回去的时候，我就开不开门了，他把门给我反锁上了，我怎么敲都敲不开。然后我就报警了，警察给他打电话，他才给我开的门。有你这样的吗？我就晚回去那么一会儿你就给我锁外边了，你不就成心不想和我过了吗？首先我确实是头疼，然后我想休息一会儿，然后没人看孩子，然后给你打了1个多小时的电话，你也不回来，所以我生气才锁门的。我一让他看孩子，他就不是头疼就肚子疼，就这儿疼那儿疼，我就感觉这个孩子就跟不是他的似的。有一天晚上，因为那时候孩子还小嘛，不知道为什么就一直在那里哭闹，然后我就怎么哄都哄不好，然后他也不说帮忙哄，然后还跟孩子喊，就告诉孩子你能不能别哭了。那我白天上1天班，然后我回家还不能睡个好觉。然后你跟孩子什么态度？你平时跟我那也就算了，你跟孩子喊什么？他那么小，他懂什么呀？不是你的孩子吗？那我什么态度啊？你跟孩子喊什么？我还需要什么态度？他就只有对我和孩子特别的没有耐心。姑娘，你是不是觉得他没有尽好当父亲的责任？是的。所以你对他的妈妈以及他的家庭有一种撒气的状态，有没有？有。好，我觉得他们是一个倒叙的说法。对，其实最早应该是那个彩礼的钱，对，然后是那个对，然后早餐店，对，对吧？然后才是那个奶瓶，对，然后再是那个不管孩子，是这个顺序，是吧？对对对，矛盾是逐步升级的。对。那你刚才说到，你说你觉得他只对你和孩子这个态度，在外面不是这样，那这话怎么讲？就是他在外面非常有耐心。之前有一次他们单位新去了一个女孩，然后那个女孩就是挺年轻的一个小姑娘。赶得也巧，正好就是和我们家住在一个小区，然后他就每天顺路拉着人家一起上下班。首先他刚毕业，
我俩在一个小区里边住着，然后又是同事，就是上下班顺个脚的事儿，就把他捎回来了。人家刚毕业跟你有什么关系？你都已婚了，你都结婚的男人，你不懂得点避嫌吗？人家用你拉呀，你就是看人长得年轻漂亮，你动什么歪心思了？那不是也没什么事儿吗？那要是一个年龄大的，你能拉吗？有没有什么事你自己心里清楚。他是一个挺没有边界感的人，就是不只是这些小姑娘，然后他跟他前女友，我觉得也有联系。就是去年我过生日的时候嘛，然后在我过生日的前一周，我就跟他说了，我说我下周几号过生日。结果就在我生日的前2天，那个早上9点钟的时候，他手机闹铃就响了，就提示今天是他前女友的生日。我一看，我当时我就特别生气，你连我的生日都记不住，你把前女友的生日记在手机闹铃提示里面了。这个手机已经不使很长时间了，我用来听故事的，我也不知道他就是今年就响了。但是之前一直都没想过，这个铃声是不是我设计的，我真不知道。你怎么就怀疑，就是说他会跟前女友还有联系啊？什么不就是提醒了一个？而且这手机你也知道是个旧手机吗？那没有联系，为什么不删了？为什么还提示人家生日提醒？然后我过生日那天也没见他送我什么礼物，也没见他给我过生日。他肯定之前还是跟他前女友过生日。重点在后面，他就总是不是你为什么不给他过生日？就是我这个人就是很少过生日，然后他就总拿这些小毛病吵架。我觉得你不记得老婆生日，从来不给老婆过生日，这就已经不是小事儿。他给你过生日了吗？最后没有，那还是我要求出去吃个饭的。送生日礼物了吗？没送。你们2个人谈恋爱多久？半年多。结婚2年，从来没有给你过，从来没有给你送过礼物吗？就我们2个从谈恋爱到现在，他连一束花他都没给我买过。那恋爱的时候，那么热恋期的时候都不送你东西，你怎么就嫁了呢？但是他对我挺好的，那时候就是挺无微不至的关怀的，无论我有什么事他永远都是第一时间想到解决这个事儿，然后来看我，然后每天无论我多晚下班，加班到多晚，他都会在外边等我接我下班。所以你觉得实际的这些行动大于那些所谓的礼物的表达，是吗？对。然后现在你伤心的是连实际的行动都没有了，所以你就看重礼物的表达了，是吗？对。现在你们2个人来到我们节目，最想解决的问题是什么？因为其实也算是新婚不久。我就想缓和一下关系，然后就他这样就是过下去太累，就是没办法过。你就是主要想要缓和你老婆和你家人的关系，是吧？那姑娘你想干嘛？我就是不太想缓和关系，我觉得没有那个必要。我们2个矛盾都没解决，我跟他们缓和什么关系啊？你决定这辈子老死不相往来了是吗？就他们先跟我想老死不相往来的。你别现在咱不说谁先谁后的问题，咱就说这件事儿结果，你就是打算这么老死不相往来一辈子下去是吗？那倒也不至于，但是至少现在我不想和他们有联系。今天这样啊，季先生的妈妈也接受了一下我们的采访，我们听听你的婆婆怎么说。我对这儿媳妇没什么意见，我这儿媳妇挺好的，但是我们当老人的吧，没什么文化。要是有时候我说的对与不对的吧，他们都原谅我们，我们没那么多事儿。什么那个过年呢过节呀，他们什么时候愿意回来就回来看看我们，如果那个没有时间呢就不回来，如果呢要是回来呢我们就挺高兴的。他们要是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我们就去帮他，那样也行，反正我们都是一家人，我们就想给他做个后盾而已。说的可好听了，一件也没做过。姑娘，就是你在台上说这个话显得特别不好，这不是情商的问题啊，就是人要有社会性。我们在这个社会上面，我们要给别人留下一些观感，就是别人是怎么看待我的。你站在这个舞台上，你给人的观感特别不好。你希望他的父母怎么做，或者做什么，然后你才能去缓和这个关系？我觉得他父母至少要帮我们带带孩子，或者给上我们一些经济上的支持吧。你觉得只有做了这些事儿，你才愿意去缓和关系，是吗？如果他们不做的话，我觉得没有必要缓和。你希望你的丈夫做什么样的事情，也能
消解一些你的心头之恨，能让你去缓和关系？就是我希望他无论在什么时候，哪怕是我跟他父母之间有矛盾的时候，至少他能第一时间表明他的态度，这件事情他是向着我的还是向着他父母的。那现在今天这个局面，他应该怎么做？我觉得他应该跟他父母好好谈一谈，跟我也好好谈一谈，然后我们坐在一起，我们大家坐在一起，把之前的一些事情矛盾都说开了，把矛盾都解决了。好，跟你谈什么？跟我谈的就是之前我们之间一些矛盾呢，我们可能又觉得我又说他妈了，然后无非就是他来哄你，向你承认错误呗，差不多吧，对。我们先听听今天同样来求助的这组嘉宾，他们有什么样的想法？我感觉啊，还是得有孩子，因为就是他俩现在他们有孩子，他们有啊，是因为之所以他俩闹成这样，还没有离婚，孩子是生活中的粘合剂，我感觉是这样。孩子不会说话。等会儿，粘合剂还是绳索？你们两个人是夫妻吗？是啊，他们就奔孩子来的。你是不是奔孩子来的？他就想要孩子。对，我的感觉吧，就是女生还是要有自己的事情做。首先有自己的事情，就不会把所有的注意力都放在男人身上。你觉得她应该继续出去工作，对吧？对，就是女孩子，我觉得不管是婚前还是婚后，起码经济要自由，然后要有自己的事情做，尽量不要去做全职妈妈吧，这是我个人的观点。好，谢谢二位。待会儿再听你们的故事啊，接下来我们听听各位老师怎么说。其实我在你们两个人的这段关系里，我看到的是生命力，就是他能不能再成长成一个特别好的婚姻的样子，一定是有机会的。有恨意的婚姻是有生命力的，因为婚姻这个东西不仅仅只单纯教给我们如何学会表达爱，还得学会如何表达恨。但是你这个婚姻啊，姑娘，你这个婚姻是一个扫射状的恨，弥漫式的恨，你分不清楚哪个是事实，哪个是情绪。其实我的感觉是，你这么闹不是为了赢，对吧？我就是想撒气，就是想撒气。所以这个恨到底什么样才能解决呢？真的他应的你的要求，妈妈过来帮你带孩子了，真的给你经济上的支持了，你这个恨就没了吗？我觉得够呛。你现在要求的说她婆婆来给你带孩子，你会发现和你朝夕相处、共同带孩子的过程当中，你的矛盾会更大。而且呢，说希望婆婆家能够带给你经济支持，我跟你讲，如果他们真家里是背着外债带给你经济支持的，你这日子过不了。你不仅仅背负的是你认为的那种理所应当，你就该给我支持吗？谁让我们是你们的孩子了？你长大了，你成家了，你的日子该是你自己过了。而且你在不接受经济支持的前提之下，其实你在这个家里才真的有话语权。如果按照你需要的，彩礼也到位了，礼物也到位了，什么都到位了，你会发现你在这个家里说很多话的时候，你都要瞻前顾后的，你要想好多的，该不该说，能不能说，你不会像今天活得这么洒脱。他给了你这么大的自由，你哪一句话都是漏洞百出，他一句都怼不回去。为什么？他容许你这样去表达你的情绪，你感受不到，你就只能在过去的那个情绪里，把这个情绪带到你孩子以后的婚姻里。这是一种像照镜子一样，你过成什么样，你女儿将来就是什么样。父母是什么样的婚姻，因为这是孩子学习表达爱和表达恨的地方。你要是这样，你的孩子将来就这样。而且同样，我说句实话，不管刚才那个奶奶说话是不是说的比做的好，同样都是做母亲的，我觉得母亲能说出这番话，心里不是舒服的。她一定是为了呵护你们的感受才说了这些话。她心里不难受吗？她心里不疼吗？孩子这么多不让回家，见不着自己的孙辈儿，等你有一天的时候，你真的预知一下那种感受吧。周女士，哎，这有个姑娘坐那儿漂漂亮亮的，没生孩子，羡慕她吗？羡慕。恨天恨地，到最后都是恨自己。恨，为什么我只能当全职主妇？恨，为什么我当时瞎了眼找了这么一个男人？恨，我为什么过上这样的生活，我又没有力气去改变他？你恨的是自己的生活，恨的是自己无能为力。我相信你27岁，你也有梦想，你也读了书出来的，你也想要工作，你也想好好生活，结果你就找了他，他又是不知冷暖、不懂风情的，然后你就跟他生了孩子，然后你就被困住了，你当然火，你当然怒啊！他自己爹妈他不来往，你爹妈不来往，他唯一能依靠的是你，
结果你跑出去，你自己公司那个小姑娘，你天天送她上下班，你送你老婆出去吗？你带你老婆出去，怎么看个电影吃个饭吗？你对你老婆有这么关心吗？体贴吗？是老人是有问题，肯定是有矛盾，他的性格也有矛盾，他的沟通方式有矛盾，有问题，问题都有，但是本质是什么？本质是他没有人看到他，从你爹妈到他爹妈到你，没有任何人看到他。我相信他不止一次跟他爹妈提出来，我要把孩子放在你们这儿，我要出去工作，我要离婚。他爹妈一定是一而再再而三劝他，是不是？是。你看，不要说什么爹妈让你妈出来卖惨什么，你妈肯定是一个爱说便宜话的人，这个我绝对知道。如果不爱说便宜话，其实很简单，现在2000块钱一个月拿出来，支持你一下。那我不是说非得拿钱啊，但至少这是个态度。但是他没有，爱说便宜话可以能理解，老人嘛，老人没有这个义务来帮你们，但你不能这样。所以我觉得你应该回头想一个事儿，什么事儿？就是怎么让你老婆做回自己。今天有一个比较在这儿，今天有一个漂亮姑娘坐在这儿，她放在这儿就是你老婆羡慕的样子。那你告诉我，你老婆怎么样才能变成她的呀？没结婚之前是这样，那么好了吗？为什么结婚之后就变成这个样子了？凭什么？我们做错了什么？我唯一做错的无非就是跟你结婚了吗？你为什么会把这个事情变成个错呢？我觉得你回过头去你就思考一个事儿，我怎么样才能够让我的老婆重新回到社会里面去，让她找工作也好，让她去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也好，能够让她重回一个自由。你把我都说倒戈了，我本来观点跟你完全不同。要不说陆琪老师厉害呢，所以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如果想找陆琪老师指点一二的话，大家现在打开微信去搜索我们陆琪老师的微信公众号，大家要亮明身份是爱情保卫战的忠实粉丝，会收到陆琪老师送的新人礼包。看到他们的这个故事，我就想到，在我们爱宝，我们经常会连麦到一些这样和婆婆有矛盾的儿媳妇儿。他们上来永远就说一句话：“我老公老向着他妈，凭什么？”我就会反问他们：“凭什么要向着你？就他向着他妈这事儿不是应该的吗？为什么一定要跟婆婆打成这个样子？你不应该团结你婆婆去治他吗？怎么这么傻，这么不聪明呢，姑娘？你弄得全世界与你为敌，你觉得这个男人还能爱你吗？”其实你今天在这个舞台上，无非就是一件事儿，你没有以前对我好了，对不对？你以前对我那么无微不至，接送我上下班，现在你不关注我了。我想要让你像以前那么爱我，不就是这点吗？所以你看似是可悲的、可恨的，但其实是可怜的。所以姑娘，你不要把自己搞得跟全世界为敌，你要做一个聪明的女人。如果你真的需要这个男人多爱你，或者说你觉得这个男人有做的失职的地方，我们可以聊。但是如果有一天当你大张旗鼓的要爱的时候，那这段婚姻也可以结束了。爱是要不来的。如果你觉得这个男人眼里没有你了，已经不爱你了，那不过了。但是你不能让全世界的人都恨你，都讨厌你，最后损失的不是你自己吗？事儿啊挺多的，但是现在呢，我想说，凭感觉啊，你们俩这个状态不对，就这个状态，什么招、什么事、什么方法都解决不了。当你心里面都是恨意的时候，对方说什么话你听不进去的。如果你满眼里都是缺点，包括你老公也一样，你们是不可能和解的。他一无是处的男人，你怎么和解？和解不了。所以你总得看到人身上有那么一个点，这才是你们往好处的发展。所以你的心态出问题，你怎么说话、怎么做事儿都不行。我跟你讲，我都想了，他提丁妈跪在你面前，能解你的恨吗？即使解了，明天睡醒觉，你依然会恨，不解决问题的。所以女方你要思考，一个人得病了，病越重，他身体就越痛，越痛那就意味着病得越重。同样，你现在你认为你最痛苦，我倒告诉你，你现在心里病
比别人都重。你要这么思考，我恨了，我痛苦了，说明现在我不快乐，我不快乐，我就要解决，我要为我的快乐负责，要为快乐找理由，而不是为痛苦找借口。这是女方。男方，他敏感，他细心，你是粗心，看似干了很多的事儿，好像很为这个家庭付出，但是你都弄不到点子上去，说不清楚的东西，想一竿子就把它推掉了。什么那个生日提醒啊，是不是我写的？那不可能是别人写的吧？如果说你能够1对1的去面对这件事情，一码归一码的，哎，哪个错了就是错了，但仅限于此。但是每一次呢，他都不解恨，是因为你没有让他解恨，你没有直面这个问题，话说不透，所以每个问题都积攒到今天，最后让他变成疯子。所以乍一听下来，一上场那听不得了，那这人什么了？但试想下来，其实也是你一步一步把他给逼出来的，一个出口都没有。所以说，所谓的爱对方，你得要照顾对方的感受。那么最后呢，我想说，一段情感的这个存留，主要还归咎一个叫容错心理。婆婆有错，啊，丈母娘也有错，老婆有错，老公有错，但是能够走下去，最大的不是解决，而是原谅。是容错，咱们面对未来，而不是天天揪着过去去衡量未来，没有未来。特别好，我接着于老师的话说哈，说到一个对错容错，现在是一场混战，你们俩之间，你跟他父母之间，你跟他父母之间，3家混战导致什么？3败皆输，夫妻离心，父母寒心，孩子无辜。即使婆婆来这段话语，无论她真心或是假意，都解决不了问题，因为你们的关系现在混在一起了。道理大家说都很清楚了，我就直接下3剂药。第一，划清边界，先把双方父母划出去，关闭家族群聊。我这个群聊是一个引号啊，就别什么事儿全大家一起掺和。你们俩的事儿关上门，自己先解决。到底他父母这个对你的不公算计是他的问题还是他父母问题？我们不知道，我们先解决我们俩之间的问题。边界还有跟异性的边界，干嘛那么热心好心啊？你有那心，你关心边上这个最爱的人啊。第二，重建信任。女生是用恨意筑墙，男生是用怨念纵火。烧毁的是什么？就是信任。信任坍塌导致什么？导致女生有点过度的受害者思维了。谁他和他的父母都是在算计我，你们现在觉得我对家庭没有价值了，你们这个彩礼也是要算计我等等的，没有信任了。先建立你们俩之间的信任吧。第3个点，角色回归。我们先做好父母。男生不是有工作就不当父亲了，你也得看孩子。女生，你现阶段你可能没有精力去找一份工作，你就踏踏实实做好自己育儿的这件事情，一起担这个责任呐，我们才能对抗外面的压力呀。因为现在的压力，让你们不知道如何宣泄，形成了内战啊。结果呢，压力更大。所以让这3剂药下去之后，你们的事儿自然就能得到解决了。这药愿不愿意吃就看他们俩了，是吧？来吧。接下来时间，你们2个人坐那儿休息一会儿，然后想想老师们说的话啊。我们来听听另外一组嘉宾的故事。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尹先生，30岁，来自吉林；私营业主魏女士，29岁，来自吉林，模特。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觉得对方最大的问题是什么？他心思根本就不在家里。成天想着往外跑，根本就不拿我当回事儿。他老想让我给他生个孩子，然后用孩子来套牢我。你觉得对方对自己态度是什么样的？他现在看我哪儿都不顺眼，总是挑事，无理取闹。我就想不明白了，一个大男人怎么就这么脆弱、敏感、玻璃心，爱胡思乱想呢？在你眼里最接受不了对方什么？他就是个任人宰割的小白兔，什么都不懂，还迷之自信。他什么都要管，就想让我当他笼子里的金丝雀。精彩节目稍后继续，精彩节目马上开始。
俩是那个初中同学，然后初中的时候就关系就挺好的，然后总在一块玩，然后慢慢就是随着年龄的增长，中间就是断了一段时间联系。大概是20年左右的时候，我就发了一条相对来说比较伤感的朋友圈，然后他就在底下评论、点赞、关心我什么的，然后慢慢接触了一下，然后我们俩就在一块儿了。我先问一下啊，你们2个人是结婚第几年呀？第2年。谁追的谁呀？我追的他。就总之，其实这一路你是不是都觉得自己一直有点上赶着？就是我们用最通俗的话，你觉得你爱他比他爱你爱得多？对。好，那前提我们都已经了解完了，接下来咱们就说说你们2个人今天来这儿的一些矛盾。就是因为吧，我俩结婚也有2年了，我俩也快30了，我就一心想要个孩子。他就总把孩子这个事儿拿出来说，他其实现在都是一个没长大的孩子呢。他的作息时间就是除了工作时间、睡觉时间，剩下的时间他永远在捧着个手机玩游戏。我睡觉半夜醒了，大概2、3点钟，我发现我一摸旁边没有人了。然后我打开我家那个卧室门，客厅里面有一个贼微弱的一个光，他躺在沙发上玩游戏呢。我寻思挺晚的了，我过去叫他吧。我走到跟前，人都没有反应。我看看那手机界面，人家在那收别人给他的转账，往游戏里面充钱呢。你可以靠游戏挣钱，是不是？对，我带游戏可以就是挣点小外快，不多。你是带别人打吗？对。他自己私藏的小金库，然后往游戏里充钱，然后买一些其他的装备，还买一些手办之类的东西。因为他每个月就给我2000生活费，我把我每个月挣的将近2、3万，我全部上交了。我每个月就给他2000块钱，他都能买一大堆的东西。就是我们家有一个那个他专门放他收藏的那个手办的那个柜子，我今天带那个照片过来了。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只是我们家其中一小部分，这是冰山一角是吧？就是都不及冰山一角，就很多很多。哎，你刨去买手办的这些钱，就你老婆每个月给你2000，你实打实的是够花的吗？真不够。你说像我平常我得加个油，我没事我再买个菜，再不济我出去洗个澡，钱就不够了。所以其实你今儿还有一个目的，想让他给你涨点生活费，是这意思吗？确有点。就你这么玩游戏，就这么买东西，你不可能多给你钱。那你买包和买鞋之类的，家里堆了一大堆，我从来都没有说过。那我的包是不是咱们俩一起买的？是不是你送给我的？哪个女人不买包啊？哪个女人不买衣服呀？我也有证据，全是他包，衣帽间全是他的衣服。那你的衣服放哪？我的衣服就是在我家里的一个书房的一个柜子里，就我这点衣服。每次给他买衣服他都不要，而且他这个人他不好穿，他就好玩。那你挣的钱花哪了？我挣的钱我们俩一起花。他挣的钱一部分放在他自己吃上了。所以一个包贵还是他的手办贵啊？肯定是他的包贵呀。反正他都得跟我争个高低。没有，现在是陆琪老师要跟你争高低。对，那不是我认为姑娘买包是对的。我们可以有一个比例，比如说5比1，我买5000块钱包，你就可以买1000块钱的手办，5比1行吗？可以，但是已经远远超出这个比例了。就是我没有说不让他买，或者说就是不可以买。就像他玩游戏一样，就是男生爱好打游戏，就像女生爱买包，其实我觉得都是很正常的。就是你可以玩，但是你就不能说那种风靡程度，就是你除了工作时间，他就是在玩游戏。就是平时我们俩的生活当中少了。是可以这样理解，就是他给不了我情绪价值，然后又什么事儿他就觉着啊，我应该在家里面，不应该像现在这样在外面抛头露脸的。哦，那还有什么问题？双标，特别双标。怎么说呢？就有一次我跟我的发小兄弟出去吃饭。吃完饭，男人们都互相就是愿意去买单，我就站起来了，我寻思我去把单买了，他可倒好，一把就给我拽着那儿了，把我摁住了。这个当我朋友面说，就是事实根本去买就完了呗。他吧就是想法特别歪，就是事实根本不是如此。他朋友提前打电话打给我们，然后说今天晚上你俩有空吗？请你们俩一起去吃口饭。然后而且他们每次出去吃饭都是就是比如说谁叫谁请，然后就是另外一方叫的，然后去买单的时候他就过去跟人死吧，他就觉着他买单他有面子，我当面给他拉回来了，他觉着我不给他留面子。我觉着就是男人有没有面子跟就买不买单没有关系，就是他想法特别幼稚。哎，你抢着买单的时候你兜里有钱吗？有，问到点上了。你不2000块钱不够吗？我买单有他的金属支付。所以我说他的钱根本
也是够花的，就是我不会从钱上就是彻底切断它。那他支配的时候，你会刨根问底儿的阻挠他？会，也就是说，他动的时候，他要背负着特别大的精神压力去跟你探讨这个事儿，他不是随意支取的，对吧？要不我也不会半夜成天半宿半夜打游戏，挣那个外快了。你也挺不容易的，那他怎么个双标呢？他跟他朋友在一起的时候，就连我说的话他都听不进去。他的朋友是咋的呢？有一次他朋友来我家，就说话就是阴里怪气的，在那桌上说：“哎呀，真是生得好不如嫁得好啊！”不，这不是夸他吗？夸他嫁得好，说你好呀。那我对他也好啊。哦，你觉得他有点损你老婆的意思？你的意思他是酸酸的那种感觉是吧？因为他嫁的人没有我挣得多，也没有我俩感情好，所以他就是有时候想法就是没结婚的时候吵架的时候，他的朋友劝他跟我分手。他还听人家的，有时候就是贼信人家，特别容易相信别人。人没事管他借点钱或者怎么样，他都愿意借。就是这次的这个朋友，他俩最后闹掰了之前，他借了人家6万块钱，然后不还他，他知道回来找我诉苦了。他现在都在拿这个事儿去说事儿。那我要被判6万块钱，不得让你叨叨一辈子啊？那肯定的。你就用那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他这次还真的看到小人了。还有什么事儿他双标？还是朋友的事儿吧，因为就是有次他是跟他朋友出去工作。所有的工作他就交给他朋友去对接了，人甲方就是同意说，就是这次活动完事之后给他拿4000块钱，但是到他手最后只有2000块钱，让他朋友私吞2000。我跟他说，他还不相信这事儿，他相信他朋友说的就是甲方说的他状态不好，所以只给了2000。后来到那个知道是有同行跟我们说了这个事儿之后，他才知道。他自己被朋友吃了回扣，吃了2000。其实也不算是朋友，就合作伙伴嘛。他就想让我去把这个钱要回来。我是觉得，就事情已经发生了，而且以后就是可能还会低头不见抬头见的，就没有必要去把这个事儿做得大张旗鼓的，就告诉全世界的人啊，我被他骗了2000块钱，你得把这2000块钱还给我。我就觉得没有说的这个必要，就闹得大家都很难看。不是，因为以后还要见面，并在一个圈子里。那2000块钱是我1月生活费呀。那2000块钱都不够你买2个手办的。大家的处事的态度不一样，方法不一样。就连我母亲过生日的时候，她急急忙忙接了个电话，跟我妈说一声，她就走了，把我们一家子晾那儿了，根本没把我家人放眼里都。就我说他说事儿很夸张，就是根本就是没有他说的那么严重。就是我婆婆的生日吧，是在一个传统的节假日。我俩基本上1周都会陪父母，就是双方的父母就是吃2次饭，然后正好是赶上我婆婆过生日那天，我就临时接到一个通告。本身就我们这行的话，我不知道你们了不了解，就是节假日的时候通告的价格是要比平常高一些的，然后临时的通告就会比正常那个价格再翻1倍，就整个救火的救急的事儿嘛。对，就是它一共是翻了2番这样。然后我接到通告的第一时间呢，就是我也跟我婆婆把这个事儿讲了，然后我跟我婆婆说的时候，我婆婆也表示理解，就年轻人嘛，有工作你们就去忙。到他这就觉着我没把他家人放在眼里，那我没把他家人放在眼里，我为什么要给你妈妈买生日礼物？平常我为什么要回家陪你父母去吃饭呢？我就问一个问题，你妈妈真的生气了吗？我没有，其实是我生气。所以你不是因为他离席了，他无限遐想，你是因为他那个时候接到了一通电话，你又没有办法跟着一起去，对不对？是，我也想像他这样的控制欲，就是他控制欲贼强。我想控制他，他就不让。就是可能是因为我就是现在有点发胖了，就我原来挺瘦的。你自己还知道你胖，然后你还使劲吃。我使劲吃是有原因的。就是他，你使劲吃的原因是啥？他搬运，他愿意吃宵夜，小鸟胃，就是一个大馋丫头。他一天点东西就是炸鸡、薯条、土豆粉、麻辣烫、云南过桥米线，点完了他每样他就吃1口，剩下都让我吃。所以我现在胖成这样，我就想说，我今天把我的原来的照片瘦的时候带出来了。哟，小帅哥哦，我真的瘦过。哦，那你真应该胖了多少斤啊？胖了得有，结婚到现在胖了得有将近60斤，将近60斤。哎呦，就他吃完他真的不动。我说你吃完你动动，你下楼跑个步，你健个身，那你动弹起来收拾屋什么的，不行，就非得躺，就吃完就往那一躺玩游戏，那肯定胖啊。你嫌他胖吗？我没嫌他胖。就是我觉得他多多少少起码要瘦一点，因为就是他刚30，就是这个体重如果太胖的话，他是对健康是有影响的。然后我一说到减肥，他就觉得我嫌弃他。
其实你俩今天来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这男生坐那儿第一句话就是奔那个来的，对吧？但是这个问题呢，可能也是从侧面透露出你觉得希望能掌控住这个姑娘的这个想法。他想把我天天放在家里面双裤带上，在家洗衣做饭带孩子，围着锅台转。因为我不差这点钱。你这么着急要孩子，是家里给你一些压力了吗？没有，就是我自己的想法，就他就是把这个所有的想法全放在这个事业上了。就他这个人很搞笑，你知道吗？就是人家家都是什么怕有婆媳矛盾，他是给你什么？他给你制造婆媳矛盾。你说我们俩就这么简单的事情，就一个生孩子的问题，那这说白了是不是两口子关起门来过日子？你俩关门自己去说，人家老先生倒好，回家跟妈妈说去了。就是他跟他妈说完之后，然后他妈来找我谈的，他觉得他自己跟我说不了，然后换个人来跟我说。你说你换个人，你不能把这事闹到婆婆家，这不就制造婆媳矛盾吗？你为啥不找他妈跟他说呢？我老丈母娘也不着急，就是他是没有办法了，然后磨着他妈妈，然后来跟我讲，我说你这样你还想要孩子，你根本你什么事还回家找妈呢？跟妈宝有什么区别呀？你这不就是制造矛盾吗？你跟你妈妈说的时候，你妈妈没有就是给你2句吗？说你自己这么大了，什么事你们俩自己做不了主吗？就我婆婆跟我说的时候，已经就很难为情了，但是她还要把这个事儿讲出来。姑娘你厉害，就是很明显。我发现所有的妈都支持你啊，我觉得你挺厉害的。他确实挺厉害，因为他妈说不了他啊，说不过他。我妈呢说的吧，她还是比较听的。其实你妈也不怎么支持你，我妈也就是尊重我俩的就是想法和意见。姑娘，我问你一句，从你内心深处讲，你大概打算什么时候进入母亲这个角色？你觉得自己能做好当母亲的准备？如果不生，你打算怎么样嘛？那我得尊重他意见，因为我俩得夫妻过一辈子。你今儿来你就说吧，让我们帮你解决几件事。就是劝劝他，就把事业心的这一方面回归到家庭。你跟我说人话。我想要孩子，让他回家。你对他的工作是工作本身你就不同意，还是说工作内容你介意？他可以工作，但是换个行业。我感觉就是跟我干什么工作没有关系，就是他自己现在对自己没有信心。他现在今天已经说了，他来这儿就2诉求：一不工作，2回家生孩子。哎呦我天！你怎么回应？确定这么想的？考虑考虑呗，或许有个孩子之后，我能有个孩子看你玩游戏。我俩坐那看你玩游戏，回家坐那嘎达抱网看你，哎哥，你今天玩挺好呗？万一我要能是个称职的，啥叫万一？哪来那么多万一？万一谁知道明天啥样啊？你先就是你想要孩子，你就先让你自身有个改变。哎，他如果有改变的话，你是可以同意生孩子的，但是工作这件事情你能妥协吗？我是不是他有改变，我能同意生孩子？是近2年我没有要孩子的打算。他有改变，他也不一定生。他是很坚定的。那所以就是矛盾点就在这儿了嘛。那待会儿听听各位老师怎么办啊？我们先听听季先生和周女士，你们2个人听完他俩的故事有什么想法，或者有什么建议？其实我觉得我挺认同这个女生的一个想法的，就是女生最好要有一个自己的事业。你像我们2个在没有孩子之前也很甜蜜，也没有这么多的矛盾，就很多矛盾都是因为有了孩子之后才产生的。但我觉得他们2个之间，男生一直想要孩子，你说你们2个还没生孩子呢，就这么多矛盾，有了孩子之后矛盾会更多的。这过来人说的啊，就是我感觉我们挺像的，只是一味的付出没有得到相应的回报。谁和谁挺像的？就是我和男生，然后哦，你们2个人像就知音是吗？就是一味的付出，感觉做男人挺难的。你也是这样想的吗？也不是没有回报。人家不跟你一样。我们听听各位老师有没有什么好的招啊？我觉得首先问魏女士，我觉得妻子，你知道孩子对她来说到底意味着什么吗？不知道，没考虑过这个事儿。是个标签儿，向这个世界宣布你是他的，因为他现在感觉这个压力还是蛮焦虑的。他胖了。但是你呢？随着时间的捶打，你变得越来越成熟，甚至于你工作的机会变得越来越多，你的人际、你的社交可能都会变得比你们刚相识的时候，让你拥有了更多的机会。这个机会对你来说是事业发展的坦途，对于他来说是婚姻渐行渐远的危机，所以他会越来越紧张。你一定要知道，他把你想要拽回家到底为的是什么？他为的
的是他以后的日子是稳定的。而且我觉得我要给你一点建议啊，你要学会降低对他的要求。你不能说既希望你是我的盖世英雄，你又希望他是家里的经济来源，又希望他成为你的精神支柱，什么都要求他，他根本做不到。这个所有的事情，说你能不能不打游戏了？你能不能像一个成年人一样去为我们的未来生活做打算？你们是要共同撑起这个责任的，而不是把这种期待一股脑的好像都甩给他，然后你做自己要做的事。所有的事情、责任、使命、担当，都是共同承担的。先跟你讲一下你老公的心态改变啊，以前他是做贼的心态，现在他是防贼的心态。只有千日做贼，没有千日防贼的，知道吧？差就差在这儿了，因为现在这已经是我的了，我怎么高墙深筑，防止别人伸手？哎，对，难在这个点上面，知道吧？因为我研究过模特这个群体啊，包括模特的婚姻状况各方面我都研究过。首先，这模特是一个非常没有安全感的群体，他的内心，因为他觉得自己是吃青春饭，所以他对于年龄、身材、容貌的焦虑是非常非常大的，所以他在该拼的年龄阶段，他会非常非常的拼。第二个，你要娶一个模特，尤其是可能还做的比较好的模特，你必须要有非常强大的内心才可以。而且我可以告诉你，对方喜欢你，正因为你有强大的内心和稳定的情绪，所以你现在的心态的改变，反而在他眼里面，你在慢慢的变得小起来，缺点开始出现了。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模特这个群体，他需要生活里面有一个引领者。因为他的整个人生里面有多个生命中很重要的转折点，比如说是事业的转折点，比如说我们谈到生育的转折点，在每一个转折点之前，他都有非常强大的内心非常强烈的焦虑感。这个时候他需要有人生的引领者，告诉他这个时候你需要准备什么，你应该积累什么，你应该往哪个方向去走。这正是你要做的事儿，而不是不断的提要求。你今天为什么他说你不成熟，是因为你今天站在舞台上，你就说我要。现在不是你要的问题，现在是你应该告诉他，他今年28岁了，再过4年5年，他可能干这行干不动了，干不动的时候该干什么？所以我觉得今天其实很简单，对于你来说，你现在就要去学习。我应该怎么去帮我老婆以及帮自己规划人生、规划事业？你现在应该去学习未来一个有孩子的家庭应该去做哪些具体的战略性的规划。等你把这些东西都学完了，你有足够的自信的时候，你又可以像当初跟他求婚一样，在他面前跟他说，老婆，说不定有一天我们是可以生孩子的，因为我做了厚厚的一本计划书，这些计划书里面其中有相当一部分我已经完成了，我完成的那些部分我展示给你看，方法都给你了，做不做就看你自己的了。所以说，如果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也想找我们陆琪老师帮你的情感指点一二的话，大家现在就打开微信去搜索我们陆琪老师的微信公众号，然后亮明自己是爱情保卫战的忠实粉丝，就会收到陆琪老师送你的新人礼包。谁告诉你生完孩子这女人就彻底被你拴在家里了？我也生完孩子了，我彻底拴家里了吗？我告诉你，我现在比以前更忙。我孩子生是生，但是从来不会耽误我的事业，不会耽误我的人生，更不会影响我的人生。你以为生个孩子就把我拴住了？你想啥呢？陆琪老师说你是防贼的心态，我告诉你怎么防。你有没有能力当他的经纪人？有。为啥不当他的经纪人呢？你给他接更多的工作，但是所有的工作全经你手。你还用说天天想着说，哎呦，今天他在哪儿？他晚上去接哪个工作？所有工作行程全部都在你的掌握之中。你不光不会自卑，不光不会有占有欲，你还会助他成长得更快。你娶的老婆是一个有梦想、有自己人生目标，又是一个很独立的女性。你爱上她也是因为这一点，就请你尊重她的整个人生和她的人格。什么我养你呀，你就负责貌美如花，那不是你老婆，你不用拿这一套照搬套在你老婆身上。你信不信？如果你婚前跟她说这话，她分分钟不跟你结婚。
你再这么样拴他2年，再这么样跟他磨2年，他分分钟敢跟你离婚，这就是你娶的老婆。所以你要变得聪明一点，千万不要想着说生个孩子怎么样。我告诉你，说不定生完孩子你老婆更有魅力，她可能接到的工作更多。徐老师，我能在你之前说吗？可以，我同意了。因为徐老师是亲身经历啊，他太太曾经的职业也是模特。不是，因为珊娜老师我说的我听不下去了，珊娜老师完全错了。陆琪老师研究模特是因为专业，但我研究模特是因为爱。我的爱人曾经是模特，哎，所以呢，为什么我说珊娜老师说的那第2点哈，别听。你自己知道，28，在这个行业里头已经是怎么样，快被淘汰了。我当时我成功的让我老婆放弃了模特这个职业，她的年龄是22，所以你现在不应该忙着去赚那个最后1桶金，你现在真的应该像陆琪老师说的，应该考虑怎么去转型。但你现在真的你冷静的审视自己的现状了吗？你真的有考虑未来吗？你没有，你轻信外人，伤钱，对吧？被一些朋友骗，但是你忽视爱人会伤心的。你们的感情已经经历这段时间，已经有裂痕了，对吧？接下来我说说他，啊，你要想要孩子，你先得要做一个大人。你压根儿就没想过孩子来了之后你应该做什么，你只想他要做什么，你只是把要孩子作为一个工具来去改造妻子，来弥补自己的那个恐慌，没有安全感。但这出于什么？这是爱，就是爱，只是他现在幼稚。所以你先要去改变，真正开始锻炼，开始去做准备，开始去做规划，脱离游戏，积极的把目光心思放在家里，同时去考虑你应该跟他说的话，咱们是不是要做事业转型了，做调整吧。这些老师说了这么多，总结下来，我发现其实2个人都缺乏安全感。女方呢缺乏安全感是觉得，这个男方的这个状态，打游戏呀，这个身材呀，这个虽然看似目前收入还不错，但是已经要进入到躺平的状态了。然后呢，包括生孩子的状态，包括未来的发展的危机，是吧？哎，所以说呢，自己要努力，这个不想被时代抛弃，也不想被这个职业所损伤。要知道，一对夫妻是一个家庭，是一个整体。一旦你强了，就把它贬低下去，就把它给变弱了。那么你越努力的时候呢，他就要觉得反正我老婆也努力，我可以稍稍平躺一点，都听你的就得了。那么这个时候，慢慢的，他就被你的那种贬低，最后带节奏了。所以男方呢，这个时候呢，你要知道，你的安全感是觉得我要生个孩子就有安全感，但是你的生孩子本件是件美好的事情，你知道吗？现在你变成了一个额外的目的。女方你的安全感，不仅仅来自外面，作为一个家庭一个整个部分，实际上你最大的安全感可能还是来自于你的男人。这个时候呢，你反而要反依赖他，一旦反依赖了，他才能慢慢成长起来。他其实是有实力的，但是现在呢，你把他身材养成这样子，我跟你讲，一胖毁所有，整个心态状态全被拉节奏，你自己琢磨吧，包括玩游戏，这都有关系的。所以我希望在职业层面上，2个人各自对自己的职业负责，守好边界，做好自己的努力，我觉得这日子就好过。要不然的话，你们俩差距越来越大，反而我不容易看好你俩的婚姻的走向。意见都给了，方法也给了，建议也给了，那接下来就看你们2组嘉宾自己都怎么选择了，好不好？来，请你们先回到门后。要提醒一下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大家登录腾讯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好，那我们来看第1组的嘉宾选择是怎么样的啊？来，3、2、1，请开门。其实出来是肯定出来的，主要看看出来之后有啥想说的。对。我刚才也想了很多啊，然后我也认识到自己的缺点，一定会改。好，来听听女生，你准备缓和跟你婆婆和公公之间的关系吗？
可以准备好好沟通，然后我也会放下之前的一些成见，找回曾经没有结婚之前我们两个一起那个甜蜜的状态吧，然后一起去迎接我们未来的好生活。好吧，接下来的时间交给你们。然后回去，然后咱们一起好好生活，然后我们也把孩子照顾好，未来的日子也会越来越好的。我希望，我觉得也会是这样的。首先呢，我先给你承认个错误，然后我也会体贴和包容你，也会帮你带孩子。我希望你说到做到。我会说到做到的。好，祝你们生活愉快幸福，谢谢你们，谢谢各位同学。再见。好了，接下来就看尹先生和魏女士他俩咋选择了。哎，我特想问问曲总，你期待的结果是什么样的呀？我觉得让妻子马上放弃模特的也不可能，也不现实。他毕竟是家庭支柱来源嘛。对，但是他一定要花更多的时间，一个是在家里，在老公身上，另外一个在事业转型方面。行，那到底能不能如你所愿呢？我们马上揭晓结果。来吧，我们准备好开门看结果了。3、2、1，请开门。精彩节目稍后继续，精彩节目马上开始。3、2、1，请开门。我们知道你俩是肯定会出来的，但是关键我们挺关心出来之后你们两个人有什么想说的。我在后台自己也想，就是像曲总说的，先强大自己，然后再帮助媳妇儿去做另外一些工作。那要孩子这事儿呢，就是达成共识，就是晚2年。晚2年再说。哎，那你媳妇儿这工作怎么整？我去配合她。抱一抱，抱一抱。好，请亮灯。感谢你们来到我们的节目，祝你们生活幸福。来这边请。精彩节目稍后继续，精彩节目马上开始。好了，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爱情保卫战，我们下期再见。